进来。董事长，我把杨兰兰给叫过来了。好，你先下去吧。哎，你看，董事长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？还让李秘书去请我。我让你过来当然是好事了。杨经理，我今天让你过来是给你发工资的。发工资？董事长，这也不用那么麻烦。咱们公司不是直接把那个工资给打到卡上吗？哦，平常是发到卡上，但是今天有些不同。我想把这个钱亲自发给你，咱总得看看哪些钱是你应拿的，哪些钱不是你应拿的。是，董事长，您说的对。那行，我呀不想跟你说废话了。这是你的工资，你上个月拿了多少钱？3万。改一下嘛。我上个月4万块钱。四万，那行，我看看你这个月能拿多少钱。不过这4万，你不能全拿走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我先来看一下哈，你上个月竟然迟到了18次。有那么多吗？那个董事长肯定是弄错了。杨经理，你可真是贵人都忘事儿啊！咱们公司可是采用的指纹加人脸识别，怎么会算错呢？啊，那个董事长是这样的，你看我每天其实都来得特别早。但是吧，有时候我一接待客户就给忘了，毕竟咱们公司的客户来公司来的就比较早嘛，所以就把打卡这事给忘记了。客户来的比较早，你是不是以为我整天就坐在办公室不知道你们工作是什么呀？啊，我问你，咱们公司为什么8点半让你们打卡上班？那是因为让你们提前半小时准备材料，因为9点客户才会到我们公司，那客户怎么会提前来呢？行了，别再说了。一次迟到扣200，总共18次，3600块钱。这么多？那老板要是没有其他的，那这个钱是不是我可以拿走了？着什么急啊？接着往下看。哟，杨经理，你这上个月竟然早退20次，怎么回事啊？迟到18次，早退20次，你这一个月是怎么上的班啊？我问你。董事长，是这样的，这谁家还没点事儿呢？你看我老公也上个班，没办法接送孩子，这我们家也没其他人了，所以啊，我就得提前走了一会儿去接送我的孩子。哼，我还真看不出来啊，杨经理，你为家付出这么多，真是个贤妻良母。但是没有规矩就不成方圆，咱们公司规定的几天下班。你是几点下的班啊？啊！告诉你，每次扣200，总共是4000。董事长，这也太多了吧？能不能少扣点啊？少扣点钱？你少早退2次，也就不扣这么多了。别急，还有第三项呢。你上个月休息，为什么多休息了6天呀？咱们公司每周不是有2天假期吗？你的实际出勤天数怎么和报的不一样？那个董事长，是这样的，上个月不是我婆婆来了吗？你看她一个农村老太太，也没到这个大城市来过，我就想着她好不容易来一次，我就带着她到处看了看。这当时啊，可能是忙忘了，就忘记给你统计了。哼，你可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，不仅顾家，而且还那么孝顺。但是你报出来的这6天，我是不是应该给你扣掉呀？1天是600，6天就是3600块钱。董事长，能不能别扣了？你看我这公司马上就要扣没了。怎么会呢？还有这么多呢，着什么急呀？行了，第四项，你们部门上个月出错了一批货，导致咱们公司损失了10万块钱。董事长，这批货可跟我没关系啊，是手下的员工办事不力，他给弄丢的。你这笔钱你总不能让我出吧？杨经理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你作为部门的经理，你是在逃避责任吗？那怎么可能呢？我作为一个部门的经理，什么事都应该我走在前面，不是？你说这句话觉悟还是非常高的，钱呀还是要扣的，不过你放心，不会扣你太多，2万。2万。
市长，这也太多了吧？那你看我这公司马上就见底了。没办法，作为部门领导就应该承担这个责任，要不然你怎么会有这么高的工资呢？还有最后一项，我听说你们部门只要看手机看一次，你就罚他们300块钱，看一次就罚300。刚才我在监控里啊看了一下，你这不到一个小时就看手机看了18次，这总共啊是5500，扣掉5400，剩下的3400才是你的工资。不是，老板，你不能再扣了。你说我4万的工资现在只有3000多了，哪有这样扣的呀？再说了，咱们公司也没这样的规定啊。没这样的规定，杨经理，怎么可能呢？这个规定可是你定的呀。我制定的。怎么，贵人又多忘事了？那我帮你回忆回忆。杨经理，你叫我。是啊，我问你，你上个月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一个月30天的班，你上了几天呀？我知道了，是我家里有事儿，我婆婆呀，她不是住院了吗？我去照顾她了，所以啊，我就请假多一点。我不是跟你打过招呼了吗？你什么时候跟我打招呼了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这次让你过来是给你发工资的，由于你上个月缺勤太多了，所以这个月只发了1000块钱。什么？就1000块钱？杨经理，这是不是这扣的太多了？再说了，这我请假也经过你同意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扣我那么多钱呢？你这话的意思是我扣了你的工资吗？告诉你，我是经理，公司的规定由我说了算。我说你这个月工资有多少，那就应该有多少。杨经理，你作为公司的领导，你可不能这样对待员工呀。你看，这我们家的条件本来就不富裕，再加上我婆婆生病花了不少钱呢，这一下少了那么多钱，这我家的一个月的开销该怎么办呀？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那是你的事儿，少在这跟我说。我让你过来是告诉你，以后没什么事别给我请假。你再敢给我乱请假，我一天扣你500。杨经理，那好，以后没什么特殊的事情，我尽量不请假。我告诉你，你也不用觉得委屈，我这人做事从来是对事不对人，我不只扣了你一个人的，所有人都是这样。怎么样，想起来了？董事长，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啊，这不是手下员工，他们一直没办法安心工作嘛，所以我就用这个方法来激励他们。激励他们？哼，你真会找理由啊。那我问你，你克扣员工工资的钱呢？去哪了？这是不是全跑你手里了？是不是被你重往送达了？我哪敢呀，董事长。你不敢，我看你快反天了。作为一个公司的经理，既然这样对待手下的员工，你知道不知道咱们公司的名誉啊全被你给丢尽了。你的工资按照你的规定现在只剩3000多，你心疼了。那现在咱们公司的员工他们总共就3000多块钱，被你扣了1000多块钱，他们就会心疼了。你想过他们怎么生活吗？你只想着你自己，人家还要养家糊口呢，他会在咱们公司继续干下去吗？那个董事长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放心，这笔钱我肯定拿出来，我交给公司。交给公司？公司差这些钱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拿谁的钱，克扣谁的钱，原封不动的给别人退回去，知道没有？我知道了，那没什么事，我就下去了。赶快下去！要是再有这样的事，我告诉你，我会让你啊从公司立刻滚的。我知道了，董事长，这件事绝不会再有下次了。真是气死我了，没有想到这个杨经理